这个坟墓有猫腻，因为它里面住的可不止一个人的尸体，而这所有的一切其实都与村子里远近闻名的算命大仙有关系。只见这个所谓的大仙正神神鬼鬼的在给人算命，慕名而来的人更是络绎不绝，甚至从家门口都排到了大街上。谁要是给的钱多，他就会一个劲的夸奖谁是贵人命，谁要是给的钱少，他就会一个劲的贬低谁是乞丐命。看到这里，大家认为在现实生活中还有没有这类的大仙呢？然而接下来，在这个大仙的身上，以及一个神秘卖菜女人的身上，更是发生了意想不到的事情。几天前，警方接到报案，在最近一段时间里，有多名女性接连失踪。但奇怪的是，这些失踪女性的年龄跨度很大，都是在20岁到50岁之间，而且还都是外地人，根本就不具备劫财或者劫色的特征。按照常理来说，一般犯罪分子的作案动机无非就是情、仇、财、色。可是从目前掌握的情况来看，这些动机似乎都不太符合。更何况，失踪的女性里还有疯子和残疾人。为了更好地了解情况，队长决定兵分两路，首先从最近失踪的李姓和张燕的身上开始调查。紧接着，其中一路警员就来到了李姓的家里。从这个大妈的口里得知，她的女儿叫李姓，以前是一个非常好的女孩，既懂事又孝顺，还非常听话。谁料前几年谈了个男朋友，两人本来准备要结婚的，可谁能想到男朋友又突然死了。自此以后，女儿的精神受到了刺激，得了很严重的失心疯。就因为女儿李姓得失心疯，为此她的弟弟直到现在都娶不上媳妇。在他和警方讲述的期间，大妈似乎对女儿李姓有深深的怨恨和无奈，因为现在的李姓明显已经成了家里的累赘。就在此时，李姓的弟弟回来了，当得知是警方前来调查姐姐事情的时候，他的态度更是让人出乎意料。对于姐姐李姓的事情是闭口不谈，更是直接要把警方撵走。由此看来，他对姐姐李姓的意见也很大。然而就在此刻，邻居有一个吃瓜群众开始探头探脑地往李姓的家里望去。当两名警员刚从李姓家里出来的时候，他就悄悄地拦住了两名警员，好像有一些不为人知的事情要告诉警方。邻居告诉警员，李姓是被他的妈妈和弟弟合伙卖的，其实这娘俩早都不喜欢李姓了，三天两头地把李姓赶出来。因为只要李姓在家里待一天，他的弟弟就讨不到媳妇。邻居还向警方表示，前两天他亲眼看见李姓被一个叫王二妮的女人给带走了。这个王二妮是在南郊市场卖菜的，本事大得很，和附近一半的男人都有关系，这其中很可能也包括自己的丈夫。然而这个吃瓜群众提供的这些情况到底是不是真实的呢？与此同时，另一路警员通过调查了解到了张燕的一些基本情况。张燕湖北人，上个月刚来到这里打工，从房东这里得知张燕在一个星期前被人接走，说是去做保姆了，自此以后就再也没有回来。至于是被谁接走的，还需要等待房东的妻子外出旅游回来才能知道。就在此时，警方又接到了河南临城警方打来的电话。电话里，临城警方表示，当地有好几个配阴婚的案子，其中有一具女尸和张燕长得很像。无缘无故的一个年轻漂亮的女孩，怎么突然就会变成鬼妻了呢？得知这些情况以后，其中一路警员立即来到了河南临城调查了解。只不过此刻，警员万万没有想到，在这里他将遇到更大的阻力，甚至还差点挨揍。随后，从当地派出所这里了解到，赵庄一个叫赵有柱的，他的儿子前段时间突然死了，老两口就买了一具女尸给儿子作为陪葬，前两天刚刚下葬。在下葬的期间，有一个村民偷偷的给尸体拍了一张照片，然后来到派出所举报他们没有进行火葬。刚好警员一看，就发现照片上的尸体与网上协查通报上的张燕长得很像。也正是这个歪打正着，给案件的侦破带来了进展。在去赵庄的路上，派出所所长提醒两位警员，到了赵庄一定要谨慎行事，因为赵庄几百户人家全部姓赵，关系盘根错节，十分复杂。尽管警方十分小心，但在挖坟的时候还是被主人家发现了。原来是村长偷偷给报的信，这下赵有柱的家属是嚎啕大哭，心疼自己的儿子死了都不能安静。可警方这一边必须要挖坟见到尸体才可以。
而这时的村长更是放出豪言，认为配阴婚这种事情没有什么大不了，最终还是所长镇住了场面，当场呵斥了几人，这才是警方能正常的开展工作。果然，经过挖掘，这具尸体正是张燕的。警员为了感谢赵有柱对警方工作的支持，提议大家一起吃个饭。此刻，赵有柱万万不会想到，吃完饭以后，他竟被带到了警局里。起初，这个赵有柱是拒不配合，始终不交代尸体的来源，还是经验丰富的所长有一套。他向赵有柱表示，如果配合警方，警方则会追回他买尸体的那15000块钱。听到自己的钱能追回来，这时赵有柱才交代了尸体的来源。据赵有柱所述，尸体是从隔壁小王庄刘长贵手里买来的。说到刘长贵和他的妻子马三妮，赵有柱是一脸的崇拜，因为这对夫妻是出名的大仙，灵验得很。与此同时，另一组警员正在南郊市场对王二妮展开调查，她就是王二妮。当得知警方是为李姓而来时，她的眼神由直视变成了闪躲，似乎隐藏着一些不可告人的秘密。据王二妮所述，她是看着李姓可怜，不受家里待见，才把李姓带出来找工作的。可谁能想到，李姓根本就没法工作，于是她又让丈夫将李姓送回家。这个王二妮可真大胆，自己的丈夫就在后面的不远处卖菜，而她则光明正大的和别的男人勾勾搭搭。丈夫看到这一切，更是没有任何反应。这种反常的行为下，足以说明这对夫妻俩不简单。之后，警方便找到了王二妮的丈夫了解情况。眼前这个王二妮的丈夫对警方是爱答不理的，一副呆头呆脑的样子。从男人这里得知，他当时把李姓送到了家门口，至于李姓有没有进到自己的家里，他就不得而知了。然而，王二妮丈夫说的这些情况到底是不是真的呢？李姓是不是被人拐卖的呢？如果真的是被人拐卖，谁又会拐卖一个疯子呢？他的价值又在哪里呢？想到这里，女警员认为，如果李姓真的是被人拐卖的话，那他的价值在凶手看来很可能就是被人杀害，然后作为鬼妻卖给别人。而且失踪的所有女性最后一次出现的地点都是在南郊市场的附近，因此南郊市场很可能是犯罪分子的藏匿地点。与此同时，另一边正在河南临城调查的警员有了重大发现，他们根据赵有柱的交代找到了所谓的大仙刘长贵和他的妻子。紧接着，两人又以外出看风水的名义将刘长贵和他的妻子带到了警局。进到审讯室里，刘长贵也是一副顽抗到底的样子，他自认为给人算命并不违法。然而当警员谈到赵有柱时，他的嚣张气焰顿时消失了。刘长贵交代，这些尸体都是一个叫老燕的人给他送过来的，每个女尸的价钱从10000到15000不等，而每卖一个尸体他能提成2000到3000，这可真是人为财死，鸟为食亡。至于老燕的真实名字，他也不得而知，因为每次两人都是用短信方式联系的，老年每次来都是在半夜开着一个农用的三轮车送尸体，而且会把自己捂得很严实，也从来不说一句话。由此看来，这个外号叫老年的人很可能就是真正的凶手。就在此时，张燕的尸检结果也出来了，尸检结果显示张燕是窒息而亡，这足以说明他是被人谋杀的。另外，依据这两路警员调查到的结果，队长认为这是一起连环的谋杀案，凶手为了赚钱贩卖女尸。但是由于国家现在大力的推行火葬、废除土葬，所以使得凶手无事可到。因此，这些人铤而走险，杀人卖尸。这些接连失踪的女性，到现在很可能已经被人杀害。根据刘长贵交代的老年手机号，警方调查到老年的手机信号一直在南郊市场附近活动。由此来看，罪犯很可能是以卖菜为掩护，杀人贩尸。就在此时，外出旅游的房东妻子回来了。从房东妻子这里得知，当时张燕是跟着一个强子的男人走了，这个叫强子的就在南郊市场卖猪肉，此人满脸横肉，脸上还有2道疤，不是什么好人，还经常爱占小便宜，菜市场的人都怕他。根据房东妻子提供的这个情况，警方随即找到了卖猪肉的强子。他就是强子，走路大摇大摆，显然不把市场里的任何一个人放在眼里。当警员找到他时，强子依然是一副很嚣张的样子。警员拿出张燕的照片让他辨认，结果强子是一口否认，还开始在菜市场里大声吆喝，威胁举报的人。
无奈之下，警方只能将他扭送到警局。一到警局里，强子俨然换了一个人，此刻他是要多怂有多怂，还差点哭出来。警员拿出照片让他再次辨认张燕，这时的强子做贼心虚地低下了头。强子随后承认是他带走的张燕，但是这一切都是王二妮指使的，他只是把张燕送到了王二妮指定的地方就走了，至于王二妮具体要做什么，他是真的不知道。当时调查李姓的时候，就发现王二妮有瓜葛，没想到张燕的失踪也与王二妮有瓜葛。目前来看，王二妮的嫌疑最大。就在警方来到南郊市场找王二妮进行调查的时候，发现王二妮和她的丈夫已经不在这里卖菜了。从旁边的摊贩这里得知，王二妮的丈夫今天下午突然急匆匆地收摊了，此后再也没有出来过。紧接着，警方就在王二妮的家门口发现了一辆可疑的农用三轮车。还没等警方问话，王二妮的丈夫撒腿就跑，而房间里是奄奄一息的王二妮。不管他如何潜逃，最终还是难逃法网。审讯室里，王二妮的丈夫还是恶狠狠地想要杀害王二妮，因为妻子给他戴了太多的帽子，现在造成他的头都压得喘不过气来。男人更是直言，这一切都是王二妮逼他做的，因为王二妮嫌弃他没钱，天天说他是窝囊废，没有本事。他如果不想办法搞钱，王二妮就要离他而去。每次作案的时候，都是王二妮把人骗到家里来，然后再由他下手，要么是下药，要么是掐死。这对夫妻可真的是蛇蝎心肠，一个个无辜的人就这样被杀害，而此刻李姓的尸体还埋在他家的羊圈里，还没有来得及运送出去。等待这两人的将是法律。这个农民工小男孩的点子可太笨了。小男孩本来只是高高兴兴、简简单单的在河边玩耍，谁曾想却在河里摸出了一大包尸块。然而让人疑惑的是，小男孩的母亲在发现尸块以后，并没有选择立即报警，而是急匆匆的拉着孩子走了。直到三天以后，警方接到其他村民的报案，才立即赶到了事发地。由于天气热，时间长，尸块已经高度腐烂，现场更是一股很刺鼻的臭味。据当地的派出所所长介绍，这个村子叫三甲河，有很多外来务工人员在此生活居住，村里也只有一条道路可以通向外面。根据这些情况，陈队断定凶手很可能就是在这块居住的人，因为杀人分尸不像普通的凶杀案，凶手必须要有单独居住的条件，流窜犯和临时起意作案的可能性很小，而且杀人的第一现场和抛尸的现场一般都不会太远。由此来看，当务之急就是要首先确认死者的真实身份。很快警方就开始在附近调查走访，同时在发现尸块的河里继续打捞，并对周围的环境进行勘查搜索。可是接下来警方的进展并不顺利，通过调查走访发现没有任何一个人能提供有价值的线索。为此，警方开始在附近大面积张贴认尸通告，排查最近一个月的失踪人员。就在此时，这个叫包钟情的女民工在看到认尸通告以后忧心忡忡，难道说她认识死者吗？自从张贴了认尸通告以后，前来警局报尸的人是人满为患，而这期间更是有一些奇葩的人前来警局，有报女儿失踪的，有报丈夫劈腿的，还有男子谎称自己的女朋友失踪了。但警方经过核查发现，他的女朋友没有失踪，只是不想见他而已。谁料男子又要求漂亮的女警员做他的女朋友。随后这个叫包钟情的女人也来到了警局，她声称是自己的堂妹失踪了。堂妹叫包一红，今年只有18岁，失踪时间大概在20天左右。女警员当即问她最近几天是否跟包一红的家里联系过，包钟情表示有联系过。据包一红的父亲反映，一个星期以前包一红曾向家里打过一个电话，得知这些情况以后，女警员断定死者应该不是包一红，因为死者的死亡时间大概在20天左右，而包一红在一星期前还向家里打过电话。可是接下来的一个发现让包钟情的心里更加疑惑，在辨认死者衣物的时候，包钟情发现这条裤子很像堂妹所穿的，但仅凭这一点仍然无法断定死者就是包一红。接下来一连几天认尸工作还是没有取得任何进展，为了能尽快查清死者的身份，警方又来到市里的各个娱乐场所开始调查。在这里鱼龙混杂，经常有女孩或者女人失踪。来到这里后，警员开始对歌手和舞女进行挨个问话。第一个歌手叫刘倩，湖北荆州人，和他在这里一起上班的老乡一共是7个人，最近这7个人都没有失踪，
第二个歌手是一对双胞胎姐妹，姐姐叫小霞，妹妹叫小红，安徽芜湖人，和他们在这里一起上班的老乡一共是三人，最近这三个人也都没有失踪。然而很快，在这对漂亮双胞胎姐妹的身上更会发生一些意想不到的事情。第三个歌手叫姚凤，江西上饶人，和他在这里一起上班的老乡一共是五个人，他的五个老乡同样也没有失踪的。但是事实真的如此吗？美丽的外表背后是否有不为人知的一面？下班后，三个漂亮又出众的女孩结伴而行，这意味着将要有不寻常的事情发生。而与此同时，另一边，包钟晴从警局出来以后，更是放心不下自己的堂妹包一红，接着他又给包一红的父亲打了一个电话，从电话里得知堂妹包一红仍然没有回家，包钟晴是越想越不对劲。可就在此时，他在无意中又有了新发现，看着照片上堂妹所穿的裤子好像与尸体上所穿的裤子是一样的，而且包钟晴突然想起堂妹的裤子上有一个补丁，当时还是他亲手缝上去的，只要再次辨认一下死者的裤子，就可以确认其是否是包一红。果然经过仔细辨别，这条裤子上确实有缝补的地方，包钟晴很确定地表示这就是堂妹的裤子。这时包钟晴心中的天塌了，堂妹包一红从小就是个乖孩子，到底是谁这么狠心杀了他？随后女警员从包钟晴这里得知包一红的家里有一个父亲，还有一个叫朱秀兰的远房阿姨，当时由于包一红的年纪小，他一直是和朱秀兰住在一起的，并且两人同在一家皮鞋厂打工，死者身份的得以确认使案件有了飞跃性的进展。随后刑事技术人员在包钟晴的带领下来到了包一红的住所，开始对此处进行全面的勘查。在经过对包一红住所的检查取证之后，刑事技术人员立马又来到了和包一红住在一起的那个叫朱秀兰的女人的厂里进行调查走访。从厂里得知，朱秀兰确实曾在他们厂里工作过，但不久之前就辞职回家了。警方这时发现朱秀兰辞职回家的时间比包一红案发的时间只迟一天，看来这个朱秀兰是有作案的时间。警局里，警方通过技术比对再次确认了死者就是包一红。可是新的问题又来了，包一红的父亲十分肯定地说，他的女儿曾在一星期前给家里打过电话，当时包一红声称自己在重庆上班，但是包一红明明都死了二十多天了，当时那个打电话的人又是谁呢？作为父亲，又怎么可能连自己女儿的声音都听不出来呢？鉴于此种情况，陈队认为很有必要前去一趟四川，一是追查朱秀兰的行踪，二是和包一红的父亲见见面。到达当地后，警方在包钟晴的带领下立即找到了包一红的父亲。这时警员问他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如何能确定当时打电话到家里的就是包一红？包一红的父亲表示，当时女儿说了很多家里的情况，如果不是自己的女儿，又怎么会知道家里这么多的事呢？根据这个情况来看，当时打电话的人并不一定就是包一红。紧接着警方在当地派出所的带领下又来到了朱秀兰的家里，这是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看到警方前来，朱秀兰承认自己杀害了包一红，而他杀害包一红的原因真的是让人既可惜又可悲，这是还要从一张存折说起。这天晚上，包一红高兴地回到了租住的地方，并把自己的喜事分享给了朱秀兰。原来今天他的厂子里发工资了，一共发了1000多，说着还把自己的存折拿给朱秀兰看。同时包一红还表示，他再辛苦干一个月就能攒到5000块了，就能给父亲买2瓶好酒喝。说着无意听着有心，朱秀兰看着包一红存折上显示的4900块钱，心里不免起了邪念。18岁的包一红万万不会想到自己把朱秀兰当作亲密的人，可朱秀兰却为了这4900块钱而杀了他。一件如此残忍的杀人分尸案，竟是以这样的方式为起因，又是以这种悲痛的方式为结果。这个出租车司机怎么也不会想到，正当自己脱裤子准备一泻千里的时候，却突然发现旁边的桥洞下有个不明旅行袋，本能的好奇心促使他先提起裤子看完再方便。然而这一看可不要紧，顿时吓得他变异全无，甚至还有可能已经解决在了裤裆里。死者是名中年女性，年龄大约在40岁左右，被人杀害后惨遭分尸，而且死者的面部还被硫酸强烈的腐蚀过，以至于容貌已经无法辨认。在颅骨处还有一处塌陷，应该是被钝器击打所致，在手腕处还有几处清晰可见的割痕。与此同时，在死者的身上还发现了一个品相极好的翡翠，
经过法医的初步断定，死者的死亡时间大约在12个小时左右。回到警局后，一个学生模样的小女孩已经坐在了警局里。从小女孩的神态来看，她应该十分紧张，而女警员也是一脸凝重。为了缓解小女孩的紧张情绪，队长特意为她倒了一杯热水，这才使小女孩稍稍放松下来。就在这时，队长向女警员使了个眼色，女警员这才慢慢上前走到小女孩的身边。她一边安抚小女孩不要害怕，一边拿出照片让小女孩辨认。女孩一看到照片就差点哭起来，再一看袋子里的翡翠，这时的小女孩已经控制不住自己失声痛哭着。这个死者正是小女孩的妈妈，死者叫王凤梅，40岁，原来是一名会计，自从结婚后就做了一名家庭主妇，丈夫叫李文革，原来是一名文化局干部，现在自己开了一家广告公司。让人疑惑的是，王凤梅的丈夫李文革在王凤梅遇害的前两天就离开了本市，公司员工说是去出差了，但是没有人知道具体去了哪里，手机直到现在都是处于关机状态。警方还从小女孩这里得知，李文革曾和公司里的一个年轻漂亮的女职员好上了。王凤梅得知以后，多次割腕自杀，幸亏抢救及时，才没有造成生命危险。根据小女孩的讲述，以及结合王凤梅多次割腕自杀，这说明王凤梅是一个容易走极端的人。出了这种事情以后，李文革就把这个女职员给辞退了。但是实际上，两人直到现在都保持着不正当关系，而且李文革还出钱给女职员姚丽开了一家发廊。依据这个情况，警方立马来到了姚丽的发廊，然而此时的姚丽早已不见了踪影，整个发廊店只留下一个店员看店。从店员这里得知，前两天姚丽接到一个电话，然后就匆匆忙忙地从后门走了，临走前只是叮嘱他先把店看好。随后在店员的带领下，警方又来到了姚丽的家里。从他家门上插的许多小广告来看，姚丽确实有很多天没有回家了。队长在临走前叮嘱店员，如果姚丽向他打电话，一定要及时向警方报告。然而这个店员不仅没有向警方及时报告，反而还刻意向警方隐瞒姚丽的行踪。警方前脚刚走，后脚他就接到了姚丽打来的电话。从两人的电话内容得知，姚丽正在急促地向店员要8万块钱，可店员却是油腔滑调，声称只有3万块钱。姚丽在一气之下狂飙脏话，并挂断了电话。挂断电话后，店员是更加高兴，甚至是有点得意忘形，而反观姚丽这一边却是愁眉不展。这两人之间到底有什么秘密呢？在思考了几分钟之后，姚丽下定决心拨通了一个电话。电话里的男人劝他3万就3万，可姚丽却觉得这3万连他的零头都不够。电话里的男人紧接着劝他不能要钱不要命，拿上3万去和他会合。这两人之间到底又有什么秘密呢？第二天一大早，店员就准备张贴招聘店员的公告，难道这个店现在成他的了吗？就在此时，警方已经悄然站在了他的身后。原来警方从房东这里得知，这家发廊从今天开始成了这个店员的了。面对警方的质问，店员还在狡辩。当队长告诉他姚丽涉嫌一起谋杀案的时候，这个店员才开始害怕起来。队长还警告他，如果发现知情不报，那就是包庇罪。听到这里，店员才急忙告诉了警方姚丽藏身的位置。可当警方马不停歇地赶到姚丽藏身的酒店时，姚丽刚刚结账走了。通过对姚丽所乘坐的出租车进行定位，警方最终在路上拦截住了他。然而姚丽见到警方的第一句话却是不要杀他，难道说有杀手在追杀他吗？当姚丽确认这些人的身份是警察时，他反而才放松下来。原来姚丽一直认为有人追杀自己，而且这个人就是死者王凤梅。一天李文革给他打电话说王凤梅要找人杀他，而这时他刚好透过发廊的窗户向外看到王凤梅正和一个体格健硕的男人对着他的发廊店指指点点，这让他更加相信王凤梅要杀他，于是匆匆忙忙从后门跑了，然后他就一直躲在酒店里，门都不敢出。直到现在他把发廊店盘出去，才准备外逃去和李文革会合。姚丽为了验证自己说的话是真的，他决定带着警方前去秀水找李文革。但是接下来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这两个警员正准备趁机抓捕嫌疑人李文革，可没想到突然出现了另一帮人，抢先一步把李文革带走了。原来这些人也是警察。
事后得知李文革在秀水市也犯有案子，他因诈骗别人100多万而被逮捕，事实证据确凿，没有任何疑问。当审讯室里的李文革得知审讯他的是中京市的警察时，他脸上露出了希望的笑容，他拜托队长向自己的妻子王凤梅捎句话，李文革让妻子王凤梅给他准备10万块钱，先给办理去报候审。到了用钱的时候，李文革才想到了妻子王凤梅，而不是情人姚丽，但是一切都为时已晚。队长告诉他，王凤梅已经死了，死得很惨，还被硫酸毁容。这时的李文革并没有表现出极大的悲伤，也仅仅只是震惊而已。面对警方的怀疑，李文革说出了事实的真相。一个月前，他铁了心要和王凤梅离婚，可王凤梅不管怎么说就是不同意，他还当着王凤梅的面说姚丽长得年轻漂亮，哪里都好。情急之下，王凤梅表示一定要把姚丽杀了才能解心头之恨，他本以为这是王凤梅的气话，可没想到第二天王凤梅却说他连杀手都找好了，他这才意识到事情的不对劲。于是为了保护姚丽，李文革找到了开私人调查所的朋友，他让朋友跟踪调查王凤梅。没过几天，朋友就打电话告诉李文革，王凤梅最近一直和一个彪形大汉在一起，还多次出现在姚丽的发廊门口，这让李文革更加坚信姚丽有危险，所以他才劝说姚丽把发廊盘出去，出来躲一躲。就在昨天，朋友还打电话告诉他，妻子王凤梅和彪形大汉在一起到处找姚丽，可王凤梅在3天前明明就已经死了，朋友又如何在昨天还看见王凤梅了呢？根据这个情况，警方找到了李文革的朋友，从这里得知王凤梅在几天前确实和一个彪形大汉在一起，而且他还拍照录像了。但是现在关键的是，他是如何在昨天又看见王凤梅的呢？原来这都是他伪造出来的。李文革曾表示一天出300块钱要他跟踪王凤梅，刚开始他确实一直跟着王凤梅拍照录像，可当他得知李文革这几天去了外地的时候，朋友耍起了小聪明，他既想赚钱又不想干活，于是就向李文革谎称王凤梅一直在找姚丽。随后警方根据这个朋友提供的录像带锁定了这个彪形大汉的身份。这个男人仗着自己身材魁梧，显然不把眼前瘦小的警察放在眼里，当队长告诉他王凤梅已经死了的时候，他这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一天，他正在自家的院子里练习双截棍，这时王凤梅看上了他的身手，要雇他做保镖。至于为什么要雇保镖，王凤梅解释说是一个叫夏志清的男人喜欢上了他，天天纠缠他，并且扬言得不到就要杀掉他，所以他才出此下策要雇保镖。那王凤梅为什么会和他出现在姚丽的发廊门口呢？男人解释，这是因为王凤梅想要把这发廊买下来，根本就没有向他提过要杀姚丽。警方随后找到了王凤梅口中所说的一直纠缠他的夏志清，从夏志清这里了解到他确实一直纠缠王凤梅，但根本不是感情，而是李文革和王凤梅合伙诈骗了他20多万。这20多万可是他这么多年当老师辛苦攒下来的。夏志清曾是3番5次找到王凤梅要钱，没想到王凤梅的态度比他还要嚣张，而且还侮辱他脑子傻，即使被骗了也是活该，所以他才扬言要杀了王凤梅。但这也只是说说而已。在案发当天的晚上，他一直在医院陪护妻子，医院里的护士和医生都可以作证。经过调查，夏志清所说的话都是真的，他不具备作案时间。案件到了这一步，没有新的怀疑对象，陷入了死胡同。队长认为还是要从姚丽和李文革的身上下手。只见此时的姚丽坐在发廊里抽着烟，若有所思地望着窗外，俨然一副大佬的模样，就连去门口晒太阳的时候都要让员工给他放好凳子，这种生活可真是惬意。恰在此时，一个人物的出现使案件出现了转机。一个满头白发的人望着姚丽拨打了一个电话，也正是这个动作让警方留意到了他。经过调查，此人叫孙文广，是一个洗浴中心的二老板，大老板叫唐德刚，以帮人铲事而闻名天下，孙文广就是唐德刚的得力干将。调查结果显示，李文革和王凤梅都曾在2年前找过这两个人铲事，他们之间到底有什么错综复杂的关系呢？为了揭开事实真相，队长认为还是要进到洗浴中心调查更好啊。
不久之后，女警员就冒充防疫站的检验人员前来唐德刚的洗浴中心调查。细心的女警员一进门就留意到了硫酸，而且在仓库的墙壁上发现了血迹。经过技术人员的检验，证实了这个血迹就是王凤梅的。很快，女警员就带着拘留证找到了唐德刚。然而此时的唐德刚一点都不惊慌，甚至还扬言到时候一定要让女警员亲自把他送回来。审讯室里，唐德刚一直在狡辩，他认为在仓库里发现血迹并不能证明就是他做的。这就比如在城市里死了一个人，谁也不能说就是市长做的，并且还带有挑衅意味的告诉警方，如果想指证他，就必须拿出过硬的证据。反观孙文广这一边倒是很老实的交代了，这天李文革找到他们，说出20万让他们保护姚丽。可没想到李文革前脚刚走，王凤梅后脚就进来了。王凤梅表示她愿意出30万毁姚丽的容，而且她还要亲眼看着姚丽毁容。唐德刚听到这里毫不犹豫的答应了。既然两边都答应了，那事情应该怎么办呢？一边是要保护姚丽，一边是要让姚丽毁容，而且唐德刚还想赚两边的钱。这时唐德刚想到杀掉王凤梅，因为李文革这边是两个人处理起来更麻烦，而王凤梅只有一个人处理起来更简单一点。就这样两个人合伙杀掉了王凤梅。可能王凤梅万万没有想到，本来花大价钱找人铲事，没想到却把自己铲了。而李文革也没有想到，本来想保护情人却害死了妻子，更没有想到姚丽根本就不会和他结婚，只是为了钱而已。面对孙文广的指证，唐德刚还是一口否认，因为他知道王凤梅的钱是打到了孙文广的账户上，王凤梅还是死在孙文广的车上的。杀人的凶器也是孙文广车上的扳手，分尸的地点又是孙文广管辖的仓库里，就连抛尸用的车也是孙文广的。看来这个唐德刚早都谋划好了后路，但是他千算万算，没有算到一向忠诚的孙文广早已用手机将他们的每次对话录了下来。这就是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再精心的算盘也会打错。好了，今天的案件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这是一个命里克妻的中年男人，他的第一任妻子在不久前服毒自杀，可谁能想到这晚喝醉酒的他回到家里，竟发现刚结婚的第二任妻子也死在了家里。接到报警后，欧队立即赶到了现场。死者叫林小丽，死因是吃了含有氰化物的话梅。死者的丈夫叫孙元杰，在市纪委当会计。据孙元杰讲述，他的第一任妻子前不久死于癌症，事后经人介绍认识了现在的林小丽，两人刚结婚不久，感情十分要好。结婚以后，林小丽就从以前上班的酒店辞职了。早上8点他去上班的时候，林小丽还没有起床，后来来一电话，林小丽说要去见外地来的同学。晚上下班的时候，他心想着妻子可能还没有回来，于是就约了几个朋友去喝酒。喝完酒回到家以后，没想到就发生了这种事情。这时旁边的女警员从电话里的录音得知林小丽最近正在外面找房子租住，但是孙元杰却对此毫不知情。如果夫妻二人感情好的话，一个刚结婚没几天的女人为什么要瞒着丈夫在外面找房子租住呢？警局里，欧队认为林小丽的死因有两种可能，一种是自杀，一种是有人在话梅里放了氰化物，属于他杀。女警员认为自杀的可能性很小，因为林小丽是穿着睡衣正在往卧室走路的过程中突然死亡的，而且在前一天林小丽还办了洗衣卡、健身卡。如果是一个自杀的人，又怎么会有心思做这些事情呢？男警员也调查到林小丽在死前的3个小时还向居委会大妈了解租房子的事情，怎么可能3个小时后就突然自杀了呢？由此看来，几乎可以断定就是他杀。随后欧队了解到，在案发当晚，孙元杰确实和几个朋友在一起喝酒，但在喝酒的期间，孙元杰出去过十几分钟的时间。可是这十几分钟的时间也不足以使他离开酒店返回家里，而且又从家里返回酒店。另一边，两个警员从租房子的中介这里了解到，在案发前几天，林小丽曾多次带着一个年轻的帅哥看过房子。就在此时，欧队告诉他们，法医发现林小丽有很长的吸毒史，而且与此同时，孙元杰又向警方提供了林小丽的私人存折。这个存折是他在收拾林小丽的衣柜时发现的，存折上高达数百万的存款让欧队大吃一惊，一个普通的酒店服务员怎么会有这么多钱？这说明林小丽很有可能还贩毒。返回的路上，
欧队认为孙元杰在说谎，他说自己不知道妻子吸毒，可是在他的家里却有大量的与毒品有关的书，会不会孙元杰也吸毒甚至贩毒？欧队随即决定24小时严密监控孙元杰。当天下午，郊区又发现了一具男性尸体，而这个男人与租房中介所描述的和林小丽一起看房的年轻帅哥十分相像。法医经过鉴定，这个男人也死于氰化物中毒，而且和林小丽是同一天死亡的。事后经过租房中介的辨认，证实了这个男人就是和林小丽一起看房的那个年轻帅哥。随后经过调查，死掉的这个男人叫吕进，是一家化妆品公司的推销员，他还有一个女朋友叫郑双双。但让人很奇怪的是，这个吕进从来不推销自己的化妆品，而是见人就送，不管男女。更让人意外的是，化妆品公司却反馈吕进的业绩很好，这说明吕进是贴钱向公司交付货款。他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呢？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这个工作可以掩护他做另外一些事情，很可能就是贩毒。贩毒的利润远比推销化妆品的利润高许多，只有这样才能解释他的所作所为。第二天一大早，警方就来到了吕进和郑双双所在的租住地，通过向房东了解到吕进和郑双双已经好几天没有回来。两人返回警局后，欧队又调查到孙元杰的前妻并不是癌症死的，而是服毒。孙元杰前妻以前是得过癌症，但差不多快治好了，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又服毒。当时公安机关得出的结论是自杀，孙元杰既不在现场，也没有作案时间。欧队认为还是要从孙元杰这里找到突破口。面对欧队的询问，孙元杰承认撒谎，因为他觉得太丢人，娶了两任妻子没想到都染上了毒瘾，前妻以前经常胃疼，刚开始一直以为是小毛病，疼得实在厉害就吃一个亲戚给的一种药，说是可以止疼，其实那就是鸦片，随后到医院检查说是癌症，经过治疗后恢复得很好。万万没想到的是，病治好了，但是却染上了毒瘾，前妻痛苦不堪，最终选择服毒自杀。而刚娶的妻子林小丽吸毒他也知道，一次偶然的机会，他发现林小丽竟然带着吕进在家里光明正大的吸，得知林小丽吸毒以后，他大发雷霆，但是都无济于事，一个染上毒瘾的人是控制不了自己的。这晚，孙元杰突然接到了吕进的女朋友郑双双打来的电话，电话里郑双双劝他去做个艾滋病检查，因为郑双双得了艾滋病是被吕进传染的，所以孙元杰也很有可能被林小丽传染上。得知这个情况以后，他慌了，急忙翻找林小丽以前的检查报告，当看到林小丽确实是艾滋病时，孙元杰当即瘫坐在地上，怒骂林小丽是个混蛋。第二天一大早，他鼓起勇气来到医院进行检查。当欧队得知是郑双双告诉孙元杰应该去医院做艾滋病检查时，顿时明白了一切，这很可能是郑双双报复杀人。但是此时的郑双双却像人间蒸发一样找不到任何踪迹。突然公安局收到了一份邮件，正是郑双双发来的，这半年多来他并没有去治疗，因为他觉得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那就是杀掉林小丽和吕进，这两个人不仅自己吸毒，还害得别人也染上艾滋病。当吕进得知他染上艾滋病以后，非但没有任何悔过，反而还劝他一起吸毒，这让他更加坚定要将两人杀害的想法，因为不能再让这两个人去害别人。于是他将氰化物注射进了话梅里，然后跟着林小丽偷偷来到了他家门口，将话梅放在了门口，谎称是由吕进送的。而且他还打听到孙元杰怕酸，绝不会吃话梅，这样就不会误伤到无辜的人。欧队很快就根据邮件的地址找到了郑双双，郑双双很快被送往医院进行救治。与此同时，欧队接到了孙元杰打来的电话，孙元杰兴奋地说他没有染上艾滋病。原来当林小丽得知自己染上艾滋病以后，就再也没有理过孙元杰，这也是他想搬出去住的主要原因，就是怕传染给孙元杰。而吕进呢，作为一个男人，明知道自己有传染病，非但不采取措施，反而还故意传染给自己的女朋友，于是造成了这样的悲剧，真的是害人害己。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我是王牌，下期见。这个女大学生应男网友之约，来到了这人迹罕至的树林里，此刻的她全然不知危险即将来临，只见此时一双男人的脚已经悄悄尾随在她的身后。待到时机成熟，男人快步上前，紧紧地从背后抱住了这个女孩，女孩惊慌失措，哀嚎惨叫，可男人却是镇定自若，喜笑颜开。原来弄了半天是虚惊一场，这两人早已经是情侣关系，然而此时他们真正的恐惧才开始。为了制造浪漫气氛，女孩不断捡起地上的落叶往男孩的脸上撒去，
就在气氛快要到达高潮之际，女孩的表情却发生了变化。原来她的手在地上摸到了一缕细长的女人头发。接到报警后，省里立即派了著名的刑侦专家赶到了现场。被害人为一名女性，30岁左右，死亡时间比较长，至少在一个月以上。衣着整齐，服装质地非常考究，在尸体上并没有发现任何可以证明其身份的物品。在尸体的不远处还分别发现了两枚外国烟蒂。经过尸检发现，死者舌骨骨折是被活活掐死的，死亡时间在三个月左右。另外从现场发现的两枚烟蒂经过检验发现都是来自日本产的七星牌香烟。遗留唾液检验出抽烟者的血型都是 A 型，基本上可以确定是同一个人所留。看来当务之急是要首先确认死者的真实身份。很快就有一个年轻漂亮的女老总拿着认尸公告前来警局认尸。通过辨认，死者正是她的姐姐。正当这个女老总准备向警方说点什么的时候，她的司机秦刚却猛打了一把方向盘。秦刚解释说，刚刚有人强行变现。但是接下来这个女老总却一副有口难言的样子。看到这里，大家认为这个司机是有意的还是无意的呢？随后警方单独对这个女老总进行了询问。这个女老总叫林冰洁，她的姐姐叫林冰清。原来林冰洁在三个月以前就曾在报纸上刊登过寻人启事，可就是一直没有报案。对于这个行为，林冰洁解释说，因为她的姐姐性格比较孤僻，喜欢独来独往，所以她一直认为姐姐是去外地隐居了。警方还从他这里得知，死者林冰清与丈夫的关系十分紧张，而且林冰清的丈夫还曾在酒后放出话来，说要杀掉妻子林冰清。依据这个情况，警方立即找到了林冰清的丈夫刘忠立。他就是刘忠立，一个大学教授，去年曾在日本做了一年的访问学者，回来以后就只抽日本产的七星牌香烟，面对警方想要进他家里谈谈的要求，刘忠立拒绝了。他认为他这个家里风能进雨能进就是皇帝老子不能进。当警方告诉他林冰清已经死了的时候，他手里的啤酒下意识地掉到了地上，并直言不讳地说林冰清该死。紧接着刑侦专家以没带火为由，将刘忠立手上的烟头借了过来，一不小心又把烟头故意扔在了地上。就这样，刘忠立的 DNA 有了，警局技术人员通过对烟头的鉴定证实了刘忠立也是 V 型血，这与案发现场遗留的烟头是一致的。然而当警方再次来到刘忠立的家里时，却发现这次再怎么敲门也没有人回应。随后警方从邻居这里得知了一个重要的情况，在昨天晚上的时候，刘忠立的家里不太安静，邻居听到刘忠立在大声嚎叫着，他怎么干了这么一件傻事。听到这个情况以后，刑侦专家希望邻居猜测一下刘忠立这句话的意思，可邻居却认为办案子人命关天的事情怎么能靠猜测呢？有一分证据就说一分话，有九分证据不能说十分话。看到这里，大家认为这个老邻居说的对吗？从邻居家里出来以后，刑侦专家认为刘忠立很可能外逃，因此决定立即对车站、机场、码头进行布控。可话音刚落，就发现喝醉酒的刘忠立被一个女人抱着往家走，警方当即向他出示了搜查证。就这样，警方才得以被允许进到刘忠立的家里。一进到家里，刑侦专家就留意到眼前的这幅画。这幅画所展示的树林与案发地的树林是一模一样的，而且林冰清的照片上还被人戳了一个大洞。在种种情况之下，警方觉得很有必要把刘忠立带回警局进行询问。然而警局里的刘忠立仍然在呼呼大睡，丝毫没有任何慌张的样子。直到两个小时过去，睡醒的刘忠立才开始接受警方的询问。此刻的刘忠立就像喝醉酒的李白一样，出口成章，滔滔不绝。他承认曾在酒后向林冰洁打电话说要杀掉林冰清，但是他认为这是酒后说的话，不可当真。刑侦专家对此反驳道，很有可能也是酒后吐真言。刘忠立情绪激动地表示，他这一辈子干的最大的傻事就是娶了林冰清。他作为访问学者在日本一年多，一直是守活寡状态，实在熬不住就喝酒来麻醉自己。可谁能想到等他回来以后，林冰清见他面的第一句话就是他有新欢了，甚至连碰都不让他碰一下。于是他一怒之下用剪刀在林冰清的照片上戳了个大洞，随后警方又拿出烟头要求他做出解释。
面对警方的这个证据，刘忠立觉得这根本就是天方夜谭，他根本就不知道烟头为什么会出现在案发现场。在警方的一再要求下，刘忠立又提出先让他抽根七星牌香烟再解释。抽完烟后，刘忠立狠狠地踩了下烟头，然后直接承认林冰清是他杀的。紧接着他像叙述小说一般开始绘声绘色地描述起来，只见他此时眉飞色舞，描述的是相当精彩，可当警方要求他讲述作案的具体时间以及具体经过时，他却一句话也答不上来。看来刘忠立说的这一切都是胡编乱造。询问结束以后，刑侦专家的第一感觉就是刘忠立应该不是凶手，因为刘忠立在抽烟的时候有一个细节，他将抽完的烟头扔在地板上，还用脚狠狠地碾了碾，这个行为是刘忠立在完全无意识的情况下所做的，是一个人的习惯动作，可是在案发现场发现的两枚烟头都是完好无损的，并没有任何被碾压的痕迹。如果刘忠立不是凶手，这就说明是凶手有意把视线引向他，而且尸检报告已经排除了抢劫、强奸的可能性。结合这几种情况，足以说明凶手是死者的熟人，他既认识死者，也认识刘忠立。就这样，死者的妹妹林冰洁进入了警方的视线，而此时的林冰洁又在干什么呢？这个女人站在姐姐的墓碑前，竟抱怨姐姐害死她了。一个死人又是如何害死她的呢？事后他还叮嘱司机不要向警方透露任何关于他姐姐的事情，难道说真是妹妹杀害了自己的亲姐姐吗？没过几天，刑侦专家还真的找到他司机秦刚了解情况，一见面刑侦专家就主动递烟，其实这是刑侦专家故意测试他会不会抽烟。秦刚表示林冰洁平时对他非常好，他不愿意在背后说林总的坏话，可接下来他还是把该说的不该说的都向警方说得一清二楚。回到警局后，警方再次询问刘忠立，刑侦专家告诉刘忠立，他的小姨子林冰洁病了，而且据说与他姐姐的死有关系。听到这里，一向桀骜不驯的刘忠立表情发生了变化，并一本正经地表示林冰清的死与林冰洁没有关系。警方还调查到刘忠立曾是林冰洁的大学老师，据说刘忠立还救过林冰洁的命。在林冰洁的毕业前夕，刘忠立却突然和姐姐林冰清结了婚，再结合林冰洁曾在林冰清的墓前说姐姐害死了他，这所有的事情加到一起，不得不让人发生联想。他们三人之间的关系到底是怎样的？为什么林冰洁要说姐姐害死了他？这句话里又有什么秘密呢？眼看着警方对林冰洁的怀疑越来越深，为了替小姨子林冰洁洗清嫌疑，这时的刘忠立才选择告诉实情。几年前，刘忠立是风度翩翩的教授，而林冰洁也是如此的清纯可人。事故发生以后，刘忠立立即把林冰洁送到了医院，还主动为林冰洁输血。几天以后，刘忠立来到医院再次看望林冰洁，这时的医院里已经是林冰洁的姐姐林冰清在照顾她。可谁能想到，姐姐林冰清的第一句话就是夸奖刘忠立长得很帅，一个正常人应该是首先感谢别人救了他的妹妹，但林冰清没有这么做，他直接就冲着刘忠立去了。没过几天，林冰清就主动给刘忠立打电话约会，他们和每个热恋中的情侣一样，开始准备结婚的事情。可万万没有想到，这种行为直接伤害了妹妹刘冰洁。难道说刘忠立真的没有想到会伤害刘冰洁吗？他真的就没有对刘冰洁动心吗？他肯定想到了，也肯定动心了，只不过他这种遇事躲避、随遇而安的性格造成了这种事情的发生。林冰洁在临走前提醒刘忠立，在日后他一定会后悔的，因为以他姐姐的性格是很难与人相处的。结婚没几天，这句话还真的应验了。林冰清极难相处，生活中没有任何朋友，而且他还限制刘忠立交朋友。生活中的林冰清没有手机，也不上网，也不看电视，完全就把自己封锁起来。就这样，刘忠立和林冰清的隔阂越来越大。也恰恰在此时，又一个故事发生了。这晚刘忠立喝得很醉，被小姨子林冰洁送到了家里。期间刘忠立再次向林冰洁表达了爱慕之情，这一晚林冰洁再也没有走。从这以后，两人开始偷偷的幽会，但是纸终归包不住火，他们的事情还是被姐姐林冰清带了个正着。事情发生以后，林冰清既不原谅他们，也不和刘忠立离婚，三个人的关系既紧张又尴尬。可就在这时，刘忠立有了一次出国的机会，于是刘忠立就借机跑了。
林冰洁怎么也不会想到刘忠立竟然是这么一个不负责任的男人。事情发生了，他作为一个男人不负责任的跑了，只留下他们姐妹俩彼此尴尬着。林冰洁曾多次祈求姐姐林冰清的原谅，可姐姐却恶狠狠地告诉她，就是死也不会原谅他们。通过对林冰洁和刘忠立的询问以后，警方了解清楚了这三人之间的关系。如果是林冰洁杀害了亲姐姐林冰清，那他们姐妹之间一定有着不可调和的矛盾，这个矛盾就是刘忠立。可当刘忠立出国以后，林冰洁就对这个不负责任的男人失望透顶。很显然，林冰洁是不会因为这么一个男人还去杀害自己的亲姐姐的。而且林冰洁直到现在还是认为刘忠立杀害了他姐姐。看来林冰洁的作案动机几乎是没有的。刘忠立的性格是得过且过，不负责任，随遇而安。以他这种性格的人，又怎么会铤而走险的去杀人？两个最有可能的嫌疑人都被排除了，那真正的凶手到底是谁呢？就在这时，刑侦专家想到了一个人。刘忠立曾提到林冰清已经有了新欢，而且还准备结婚，可自从林冰清死后，这个新欢一直没有出现过，看来是时候让这个新欢现身了。第二天一大早，刑侦专家再次找到林冰洁的司机秦刚，并对他说了一句话，然后转身离开。正是这句话让秦刚惊慌失措，坐在车里的他满头大汗，正准备给女朋友打电话，但是为时已晚。莫非秦刚就是林冰清的那个新欢？其实从他猛打方向盘的那一刻开始，他就进入了刑侦专家的视线。审讯室里，秦刚平静地交代了一切。一天晚上，林冰洁让他送姐姐林冰清回家。送到家以后，他本想回家，可林冰清却要求他坐坐，碍于林冰清是自己老总的姐姐，他不好强行拒绝，只能坐在家里听林冰清哭诉衷肠。可谁能想到，失恋中的女人果然没有理智，林冰清突然从背后紧紧地抱住了她，这一抱让她猝不及防。这一晚她留在了林冰清的家里，本来说好的两人互不打扰对方的生活，就这样偷偷的幽会。可当林冰清知道他快要结婚的时候，突然变卦了。林冰清声称深深的爱上他，要和他结婚，还逼迫他和女朋友分手，如果不分手就把两人的事情公布于众。秦刚深深的明白，以林冰清的性格做这种事情肯定是能做出来的，可是他并不想和林冰清结婚，因为他的女朋友是另一个老总的女儿，明明自己马上就可以做乘龙快婿，为什么非要娶一个老女人呢？而且这个女人的性格还这么极端。于是一向温柔腼腆的他想到了杀人，然后再把视线引到刘忠立和林冰洁的身上。这一刻，林冰清温柔地看着秦刚，却不知秦刚早已暗藏杀心。刑侦专家听完他作案的经过以后，也不免一声叹息。本来不是大恶之人，谁料却犯下了大恶之罪。好了，今天的案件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如果看到这种装在瓶子里的液体，一定要小心。开车的老司机都知道它的重要性，只可惜这个女警暂时还没有意识到，还打开盖，狠狠地闻了一下，这一闻差点让她把昨天吃的饭都吐出来。就在刚刚，警方接到一个匿名人报案，有一个男人很奇怪地死在了车里，看上去是车祸，但又不像。警方到达后，立即对现场进行勘查，从地上杂乱的车辙印可以断定在案发时曾有多辆汽车到过现场。由此来看，在案发时应该是两辆车在相互追逐的过程中造成了现在的这个结果。车印的不远处是相互重叠的脚印，看来也不止一个人到过现场，这其中就很可能包括凶手。打开后备箱，臭味是扑鼻而来，里面是满满的食物垃圾。女警员更是在后座发现了一瓶不明液体，看来这个人吃喝拉撒都是在车上。死者到底是什么身份？更奇怪的是，死者车上所有的车窗都经过明显的遮挡，只有前挡风玻璃是干干净净的。难道是警员在执行蹲守任务吗？很快，法医就在死者的身上发现了证件。他叫张茂林，今年32岁，是一个专门偷拍明星的狗仔。可是在车上却没有任何拍照设备，难道是有人在事后将摄像机拿走了吗？与此同时，法医还发现死者的耳朵、鼻子、嘴巴、眼睛都有出血的现象，脖子上还有明显的压痕，可以断定是窒息而亡。死者的面部明显有手印的痕迹，应该是被人捂住口鼻而亡。回到警局后，女法医很快就将死者面部的掌纹复原出来。经过尸检发现，死者的胃里含有大量的豆制品。根据消化程度来推断，
这些应该是死者在前一天下午吃进去的，在口鼻处还发现了一些黑色纤维，这应该是凶手捂住死者口鼻所用的布料。然而更奇怪的是，死者的手臂上还有一处很细小的擦伤。通过检验，这个伤口很粗糙，并不是车玻璃划伤所造成的。在伤口的边上还有些小木刺，应该是某种木头造成的伤口。根据伤口血液凝固的程度，可以推断出这些擦伤在车祸之前就已经形成。依据现有的这些线索，法医认为应该是有人利用意外的车祸杀害了死者。就在此时，分析死者面部掌纹的男警员有了重大发现。从图像上分析，掌纹应该是左手的手掌和小指部分。经过数据库系统比对，警方很快就调查到掌纹主人的所有资料。此人叫周刚，也是一个摄影师，犯罪记录有非法入侵、偷拍他人，看来他和死者张茂林应该都是狗仔。他就是周刚，而且他承认认识死者张茂林，但是周刚否认自己是狗仔，他认为自己是堂堂正正的拍照。面对警方在死者面部发现了他的指纹的质疑时，周刚这才向警方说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案发当天，他在一个高档小区准备跟拍一些明星，突然死者张茂林的车飞速驶过他的身边，后面紧接着是一辆高级豪车在追赶张茂林。由于车速太快，他并没有看清追赶张茂林的人到底是谁。眼看着两辆车开得如此激烈，职业的敏感性告诉他这其中一定有大事，于是他也开车跟了上去。可无奈自己的车太差，跟着跟着距离却开始越来越远。幸运的是，他有多年找人找车的经验，最终还是找到了张茂林的车。然而这时车祸已经发生，张茂林已经死在了车上，追赶张茂林的车辆也不知所踪。接下来他开始了自己的工作，其实所谓的工作就是拍照，因为第一手的现场死亡照片在市场上是很值钱的，很多杂志都需要这种照片来吸引眼球，千载难逢的机会他自然也不会错过。为了能拍到更好的角度，所以他用手挪动了张茂林的面部，在不同角度给张茂林拍摄了照片。回到家以后，他才开始害怕起来，所以匿名打电话报了警。但是周刚不知道的是，他的这些行为已经破坏了第一案发现场，甚至已经触犯法律。随后警方扣下了他的相机继续调查，因为相机里有案发现场的第一手照片。当警员查看完周刚相机里的照片以后，十分佩服周刚专业的拍摄手法，这种手法甚至比警方都要专业。他清晰地从各个角度拍摄了当时的张茂林。恰在此时，女警员发现了新的问题，周刚拍的照片上显示当时张茂林的副驾驶座上有个纸巾盒，但是警方拍的照片上却没有，这说明有人在周刚之后还动过案发现场。难道是警方内部人员和医护人员动的案发现场吗？可第一个到达现场的警员明明说自己把现场保护得很好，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就在众人疑惑不解的时候，女警员又发现了新的问题，驾驶座的扶手箱有被翻动过的痕迹。当警员前去查看的时候，发现扶手箱里有一个装相机记忆卡的盒子，然而里面的相机记忆卡却不见了。莫非张茂林真的拍到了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才会被人追杀吗？亦或者是有人不想让他把拍到的东西公之于众？与此同时，另一边，法医又有了重大发现。经过检验，张茂林手臂上细小伤口的木刺材质是属于香樟树的，而这种香樟树只有在城东高档的住宅区里面才有。依据这个情况，警员立即来到了城东住宅区。一到这里，警员发现了香樟树，在树上果然有一些擦痕，这说明当时张茂林很可能是在树上拍照的。为了验证自己的推断，警员一口气爬到了树上，在树的嘎吱窝里发现了一个空着的老豆干包装袋，这让警员联想起当时女法医检测到张茂林的胃里有豆制品的成分，看来张茂林确实曾在这里拍照。就在警员准备离开的时候，辖区的民警开车来到了他们的跟前，同时他也是第一个到达案发现场的人。原来他接到报警，说有人在这里窥视民宅，侵犯隐私，没想到是刑侦人员在这里调查。民警解释，由于这里住的都是有来头的人物，所以上边打电话让他过来看看，寒暄几句后警员离开。然而这个民警的眼神却似乎暗含着什么，难道是他偷拿了张茂林车上的东西吗？
返回的路上，警员就开始马不停蹄地调查住在香樟树旁边的住户。经过在数据库里查找，警方得知是一个叫贺童的人住在这里。贺童是一个电影明星，不过据说他的脾气不是很好，狗仔队经常曝光一些他的负面消息。当队长得知这些情况以后，决定立即请贺童前来警局配合调查。然而第二天到警局的却是贺童的经纪人和律师，这个行为让队长很不满，显然是不把警方放在眼里。在队长的严厉要求下，经纪人才磨磨唧唧地开始给贺童打电话。没过两分钟，贺童就赶到了警局，原来他刚刚一直在车上坐着，想要等经纪人了解情况之后他再进去。因为他害怕自己进出警局被记者拍到，这样会对他的名声不好。看到死者张茂林的照片时，贺童承认他认识张茂林。一天晚上，他和女朋友在吃饭，没想到被张茂林盯上了。张茂林拿着相机就是一顿猛拍，尽管他极力制止，可张茂林根本不管不顾，狠拍一顿之后溜之大吉。至此以后，他就再也没有见过张茂林。恰在此时，负责外围调查的女警员又发现了贺童的一些新情况。由狗仔偷拍到贺童和女朋友的居家照片，然后以高价卖给了杂志社。难道说这是张茂林偷拍的吗？接下来更诡异的事情发生了，女警员发现照片上贺童的女朋友竟然是个男人。当队长得知这个消息后，认为这很可能就是张茂林死亡的原因，当务之急就是要找到把照片卖给杂志社的人到底是谁。然而当警员来到杂志社调查时，发现杂志社的负责人并不愿意配合，因为按常理来说，这些照片本来就是偷拍的，作为杂志社，他要保护这些狗仔的隐私，否则的话就是坏了行业的规矩。在警员的强烈要求下，负责人才勉强把两人打电话的录音交给了警方。回到警局后，警员反复地听取这段录音，其中一个男警员觉得这个人的声音很熟悉。更奇怪的是，卖照片的这个人声称这些照片是被没收的，到底是什么人员会用没收这两个字呢？男警员好像突然想到了什么，立即离开了房间。紧接着，他就和队长来到了第一个到达案发现场的民警这里。原来是民警辖区的保安偷走了张茂林车上的相机记忆卡，只可惜这个保安在昨天就已经辞职不知去向。不过临走前，他交给了民警一个重要的物证，那就是张茂林车上的一顶帽子。警方万万没有想到，偷卖照片的竟然是保安。可是保安仅仅只是偷走了张茂林车上的记忆卡和帽子，他并不是杀害张茂林的人。案件还需要继续调查下去。法医在这顶帽子上发现了血迹，还有一些汗渍和皮层细胞。经过检验，帽子上的血迹是属于张茂林的，看来这顶帽子就是杀人凶器。帽子上的汗渍和皮层细胞并不属于张茂林，由此看来，这顶帽子很可能就是凶手的。有了凶手的 DNA， 警方立即将周刚的 DNA 与之进行比对，发现并不符合，看来周刚确实不是凶手。接下来就是对比电影明星贺童的 DNA 了。然而经过检验，发现贺童的也完全不相符，看来凶手另有其人。队长决定再次查看张茂林偷拍贺童居家的照片。果然这一次有了新发现。当把照片连起来播放时，队长发现在贺童邻居的家里有一道光线迅速闪过，而这个光线更像是有人开枪所产生的。照片显示，当贺童和女朋友听到枪响以后，都不约而同地看向了邻居家，这说明当时邻居的家里确实发生了一些声响。队长由此推断，本来张茂林是偷拍贺童的恋情，无意中却拍到了别人杀人的画面，这很可能是造成张茂林死亡的直接原因。经过调查，贺童的邻居是一个叫杜云生的人，这个杜云生是一个动作明星，经常使用的道具就含有枪之类的。得知这个情况以后，队长立即找到杜云生了解情况。他就是杜云生，当看到警方到来后十分淡定，并向队长表示全力配合调查。对于自己的房间里传出枪响，杜云生解释那是道具枪，当时他和一个女演员正在排练，包括照片上拍到的画面都是他正在演戏。然而事实真的如他所说吗？临走前，警方带走了杜云生的道具枪，并提取了他的 DNA。 接下来诡异的事情发生了，经过检验，杜云生的 DNA 与凶手的并不相符，但是警方经过枪击实验发现杜云生说了假话。
如果真如杜云生所说，他当时使用的是道具枪，那在激发的时候根本就不会有火花产生，但张茂林拍的照片上却显示有火花，这说明杜云生当时使用的是真枪，可是 DNA 检验却不一样，这到底又是怎么一回事呢？队长认为，如果杜云生当时开的是真枪，那照片上的这个女人肯定被打死了，当务之急就是要确认这个女人的身份以及她的行踪。就在此时，警方又有了意外发现，在杜云生的家里发现了一个和他长得很像的男人。原来这个人叫三毛，是杜云生的替身演员，同时这个三毛的头上也戴了一顶帽子。看到此人如此可疑，队长决定将他带回警局协助调查。法医经过鉴定，三毛的 DNA 与凶手的完全符合，看来三毛就是凶手。审讯室里，三毛十分忐忑，双手紧张的无处安放。面对铁一般的证据，他交代了事情的全部真相。他今年30岁了，但还是个演员助理。眼看着年龄一天比一天大，可是事业却没有任何进展，更别说结婚生孩子。随后杜云生向他保证，只要听话就可以。当时他开车追赶张茂林，其实只是想把相机拿回来，可没想到张茂林却自己撞车，紧接着他开始在车里翻找相机，可张茂林突然又醒过来，还大声喊着救命，一时情急之下，他摘掉帽子捂死了张茂林，并拿走了相机。当时张茂林还活着，他本可以轻而易举地拿走相机，结果还是杀掉了张茂林。就因为杜云生无意中的一句承诺，他就要保护杜云生，而自己却要接受法律的严惩。至此，张茂林被杀案水落石出。然而，照片上的那个女人，到底是他杀的还是杜云生杀的呢？两个人长得很像，再加上又是远景拍摄，警方无法从照片上确认其真实身份。对此，三毛解释说，杜云生的右手上有块伤疤，但是他没有。随后警方通过反模糊处理，发现照片上的男人右手上确实有块伤疤，看来此人就是杜云生。当杜云生被带到警局以后，还天真的想要出去再拍电影。审讯室里，杜云生百般狡辩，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了三毛的身上。当队长查看杜云生的手臂时，发现杜云生的手臂上竟也没有伤疤，但是一旁的男警员还是发现了其中的蹊跷。原来杜云生不亏是演员，他早已经将自己的手臂进行了化妆处理。事已至此，看来不认罪也不行了。案发当天，这个女人威胁他要50万，如果不给就向记者曝光。女人怎么也不会料到，杜云生竟是个铁公鸡，一分不拔，还从背后杀了他。而杜云生怎么也不会料到，这所有的一切竟被暗处的张茂林拍摄下来。此时三毛发现了树上的张茂林，因此杜云生又指使他将张茂林抓回来，如此一来也造成了张茂林的死亡。至此所有的案件都得到了侦破，然而杜云生的真枪又是从哪里来的呢？这个继父似乎对毫无血缘关系的养女有着超乎异常的关心，但是即将高考的养女却好像对这种关心十分恐惧。然而这个继父怎么也不会想到，正是他这种对养女不寻常的关心竟会害了自己的性命。没过几天，继父王亚林的尸体就在公园被人发现。据报案人所讲，他是在早上6点钟的时候来到公园跑步，没走两步就感觉脚底下黏糊糊的，起初他以为只是踩到狗屎了，心里本来还想着今年肯定要发财了，可低头一看，没想到地上全是血，旁边还躺着一个死人，于是吓得他赶紧报案。公园的案发现场里惨不忍睹，墙上、地上到处是喷溅的血迹。法医通过检验发现，死者头部遭受到重物的重复性击打，后脑骨粉碎性破裂，导致了死亡。到底是什么样的深仇大恨，使凶手下此狠手？在案发现场既没有发现凶器，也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脚印。勘察完现场以后，队长首先来到了死者的家里了解情况。这时死者的妻子嚎啕大哭，还一个劲地责怪警方办事不力。原来就在几天前，死者王亚林就曾向警方报案说有人要杀他，当时王亚林的养女在放学回家的路上被一条小区里的流浪狗给咬伤了，为此王亚林便用棍子打死了小区里的所有流浪狗。可没想到这个事情被记者发现了，还上传到了网上。
事件经过发酵，更是激起了一些爱狗人士的强烈愤慨，许多网友还专门来到了王亚林的家门口泼油漆，甚至还威胁一定要杀了他。在一次回家的路上，王亚林的头就被弹弓给打伤了，至此王亚林才觉得害怕，于是赶紧向警方报案寻求保护。当时警方接到报案后，也来到了王亚林的家里了解情况，并处理了一些过激的网友。可谁能想到，没过几天，他就真的被人杀害了。案发后，警方也是十分不解，难道还真的有人因为几条流浪狗就杀了他吗？因此王亚林的妻子才觉得警方办事不力，没有及时的保护丈夫王亚林，还当着队长的面说了一些不堪入耳的话。但是队长并没有被这种情绪所左右，他继续询问王亚林的妻子，在案发时王亚林是跟谁一起出去的，有没有说是到哪里去。然而王亚林的妻子却只顾着哭，只是告诉队长，女儿小芳被狗咬了以后，王亚林每天晚上都会去接女儿放学，可是昨晚只是小芳一个人回来的，他以为这肯定是被朋友拉去喝酒了，因为这种事情经常发生，所以也没在意。谁能想到王亚林就被人杀了。当问及王亚林最近有没有仇人时，妻子好像想到了一些什么事情。原来在案发的当天，王亚林的前妻郝燕来过家里，并和王亚林大吵了一架。就在此时，一个重要人物出现了，邻居一个看起来疯疯癫癫的大妈主动和小芳打招呼，但是小芳看见她却好像看见鬼一样，立马加快步伐走了。队长随后从邻居口里得知，这个大妈叫刘大明白，自从女儿出事以后，大妈就变得魔怔了，说大妈脑子不好使吧，她一个人能走十几里地，而且还能正常回到家里。说脑子好使吧，可说话经常神神叨叨的，还经常说一些让人听不懂的话。至于大妈的女儿出了何事，邻居也是不想多提，原来大妈的女儿被一个流氓给欺负了，流氓虽然被抓起来了，可女儿始终还是想不开，最终寻了短见。自此以后，大妈也成了可怜人，开始变得神经兮兮的。紧接着队长向邻居打听死者王亚林的事情，邻居稍微犹豫了一下，好像有点讳莫如深，只是简单的说王亚林的脾气不好，但是对养女特别的好，甚至比对亲生儿子还要好。与此同时，另一边法医经过检验发现，王亚林在死前刚刚发生过性行为，从检验结果来看，他应该是在毫无防备的情况下被人打到后脑而死，而凶器就是一块砖头。依据王亚林妻子提到的情况和法医鉴定的结论，队长立即找到王亚林的前妻了解情况。让警方意外的是，王亚林的前妻对他是恨得要死，根本就不可能和他发生关系，因为自从两人离婚后，王亚林就没有给过他一分钱儿子的抚养费。前妻想不通，王亚林对自己的亲生儿子都不管不顾，为何偏偏对养女特别好。不过让他欣慰的是，儿子很孝顺，每天晚上都会送他上下班。就这样，王亚林的儿子第一次进入了警方的视线。随后经过调查，警方排除了前妻郝燕的作案嫌疑，案发当天他确实有太多的不在场证明。可就在此时，负责网上调查的警员有了新发现，在论坛里一些爱狗人士对王亚林进行了大量的抨击，其中一个人描述王亚林的死法竟与他的真实死法是一模一样的。然而此刻又发生了一件让人捉摸不透的事情，刘大妈竟莫名其妙地来到了警局里，还指名道姓的要和女警员说话。刘大妈笑眯眯地告诉女警员，王亚林对小芳好都是有目的的，他那种人怎么可能会白白养着小芳呢？刘大妈更是表示，小区里的一个80多岁的老奶奶很可能是杀害王亚林的凶手，因为这俩人在50块钱的身上结了很大的仇恨。其实刘大妈说的这些话都是暗含深意的，只可惜此时的女警员以为大妈说的都是胡话，并没有多加在意。与此同时，警方已经调查到那个在网上留言的人，他叫葛强，是一名作家组。葛强承认网上的那些话是他说的，当得知王亚林的死法与他所说的完全一样时，他显得十分无奈，矢口否认了与王亚林的死有关系，并称网上的那些留言并不违法。事实证明，葛强在案发当天确实也有不在场的证明。案件至此陷入了困境，一连调查了好几个嫌疑人，可结果都不是。面对这种结果，队长决定改变策略，首先要找到案发当晚和王亚林发生关系的女人到底是谁。
就这样，两个女警员再一次找到王亚林的妻子了解情况，然而妻子对警方的到来却十分不耐烦，更是差点破口大骂，因为家里唯一的顶梁柱就这样没有了。妻子坦言，她这上半辈子过得太不容易了，当初嫁给了像小芳亲生父亲那种不负责任的男人，一天好日子都没有过过，好不容易和前夫离婚了，结果又带了小芳这么个拖油瓶子，又好不容易嫁给了现在的丈夫王亚平，本以为终于能过上几天好日子，没想到又出了这种事情。就在这时，小芳放学回来了，她低头唯唯诺诺地告诉母亲，说学校要交150元的考试费用。一提到要钱，母亲的情绪控制不住了，她开始当着警员的面责怪小芳把裤子染上了血迹，而小芳也只能低头默默地不敢吭声。然而也正是裤子上的这些血迹让一旁的女警员觉得不对劲，按照常理来说，女孩子就算是染上了血迹也应该是在裤子的后面，怎么可能会出现在裤子的周边呢？而且女警员还发现小芳裤子上的这些血迹更像是喷溅上去的，并不像是渗透出来的。再结合刘大妈说的那些话，女警员更是不敢再继续推断下去。为了了解更多的情况，警方再一次将刘大妈带到警局进行问话。这一次，刘大妈更是告诉了警方一些触目惊心的事情。刘大妈表示，王亚林经常在晚上把小芳带出去，而她每一次都会跟在两人的后面，并且看见了发生的所有事情。说到这里，刘大妈的情绪突然激动起来，或许她也想到了自己的女儿。刘大妈更不希望在自己女儿身上发生的悲剧又再一次在小芳的身上重演。就在刘大妈用衣角擦拭眼泪的时候，女警员发现她的衣服上似乎也有些斑驳血迹，这到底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就这样，依据这些情况，目前来看小芳的嫌疑最大，警方决定将小芳的裤子带回警局进行鉴定。果然经过鉴定，小芳裤子上的血迹确实是养父王亚林的，谁又能想到一个瘦弱的女孩子竟与凶杀案有关系。随后警方又前去小芳所在的学校进行调查，从老师这里得知小芳在案发的当晚确实没有来学校，这样一来小芳的作案时间也有了。就在警员准备把小芳带回警局的时候，又看见可怜的小芳正在遭受同学的霸凌。更让人愤怒的是，当小芳的母亲得知小芳很可能是杀害丈夫王亚林的凶手时，她冲到小芳的身边开始歇斯底里的咆哮。她并不是为小芳感到痛心，而是责怪小芳拖累了她一辈子。难道小芳的母亲就真的不知道这些事情吗？或许只是她不想知道而已，她害怕知道了，就没有人再养活她了。从小芳母亲的神态来看，她是知道的，因为她并没有反驳女警员说的任何话。这是一个女孩的不幸，更是一个作为母亲的悲哀。审讯室里，小芳哭泣地说凶手不是她。当警方问及到底谁是凶手时，小芳一直摇头不说话。由此看来，小芳很可能不是凶手，但是她应该知道谁才是凶手。与此同时，另一边，女警员却突然跑到了刘大妈的家里，在地上还发现了一块带有血迹的砖头。随后警员趁机拿走了刘大妈的衣服和地上的砖头。经过检验，刘大妈衣服上的血迹和砖头上的血迹确实都是王亚林的，在砖头上还提取到了刘大妈一个人的指纹。由此看来，刘大妈才是真的凶手。当警员把所有的证据都告诉小芳的时候，小芳才哭着说出了实情。案发当晚，王亚林再一次把他带出去，想要图谋不轨，没想到刘大妈突然冲出来，拿板砖狠狠地拍了王亚林。这时的他害怕极了，爬起来就跑，而刘大妈的眼里充满了深深的愤怒，还在拿着板砖不断拍着王亚林。
这时，小芳哭泣地向警方替刘大妈求情，刘大妈或许有点魔怔，但至少内心是善良的。每个人都说刘大妈是个傻子，其实她的心里最清楚，更比小芳的亲生母亲心里要清楚，更比小芳的亲生妈妈更爱她。案件水落石出以后，每个办案的警员都陷入了深深的沉思，同时他们也都是愤怒的。而这时的刘大妈回头看着小芳，露出了灿烂的微笑，因为她明白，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人会欺负小芳了。这个男人专门趁着妻子外出，然后鬼鬼祟祟地来到了年轻貌美的小姨子房间里。还没等两人寒暄几句，小姨子却突然冲过来，钻进了男人的怀里。接下来，两人开始四目相对，没人知道到底会发生些什么。然而，让人万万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第二天一大早，这个小姨子的尸体就在荒无人烟的山顶被发现。接到环卫工大妈的报案以后，警方立即赶到了现场。周法医通过对尸体仔细的勘查以后，初步断定死者死了已经有12小时左右。至于更进一步的检查结果，则需要等尸体解剖结果出来以后才能确定。很快回到警局后的周法医就对死者的心、肝、脾、胃、肾以及大脑进行了切片分析，但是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的因素。这也就是说，死者在生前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人，血型是 B 型。另外，根据检验确认，死者在死前的24小时曾和异性发生过关系，而经过化验，对方的血型为 O 型。从死者胃内食物消化情况以及对尸僵尸斑的状况进行分析后，可以确定的是，在发现尸体前一天傍晚的5点到6点之间，就是死者遇害的时间。这时，队长心里有了疑问，当时正好刮着暴风雨，一个女孩子为什么要在正下暴雨的时候上山呢？周法医还发现，尸体旁石块的血迹和死者的血迹相同，显然这个石块可以断定为就是凶器。紧接着，队长询问周法医能否确定是他杀，可周法医却说他只是依据科学检验，并不参与破案。看到这里，大家认为周法医的话对吗？这时，刚实习的女警员发表了自己的看法，她认为死者在生前曾被人侵犯，凶手就是用这块石头杀害的死者，但是一旁的男警员却有疑问，死者的纽扣和裤腰带是完好无损的，难道凶手在实施暴行的时候还会如此温柔吗？在听完周法医的讲述以及各个警员的分析之后，队长觉得当务之急就是要确认死者的真实身份。没过多久，就有家属打电话前来认尸，眼前这个白发老人就是死者的母亲，他一遍遍大声呼唤着女儿的名字，没有人能体会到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心情，也没有人知道这一刻这个老母亲是多么的绝望。情绪稍微平复以后，老母亲开始有气无力地向队长讲述，他已经守寡多年，这一辈子他就生了两个女儿，老大叫朱子玲，老二叫朱子轩，现在的死者就是老二朱子轩。几年前，老大就开始在山下的茶叶厂工作，然后就嫁到了农村。自此以后，家里就他跟老二相依为命。说起老二，老母亲的情绪还是无法自拔。而老大自从出嫁以后，就再也没有回来看过他，平时就偶尔通过手机进行联系，可这个手机他也不太会用，于是就经常拜托邻居潘老师帮忙。这时，老母亲提到了一个重要的情况，老二朱子轩在离家前曾给他发了一个短信，说是要去姐姐朱子玲家里找一个叫什么真的东西。然而，当队长查看短信的时候，却发现手机里的信息早已被人删掉。老母亲解释，他也不知道，或许是邻居潘老师帮忙看信息的时候给误删的。就这样，邻居潘老师进入了警方的视线。可当警方准备向潘老师了解情况的时候，另一边前往姐姐朱子玲家里调查的警员有了更重要的发现。这天下午，男警员在当地派出所以及联防队的配合下，找到了朱子轩的姐夫郭强。男警员的口气仅仅严厉了一些，郭强就立马紧张地说不出话。男警员顿时觉得不对劲，便把郭强拉到了卫生所验血。正是这一化验，意外地发现了郭强的血型竟与死者朱子轩体内残留的血型完全一致。队长决定立即审讯郭强，他就是郭强，此刻的他却是一脸豪横的样子，与下午刚见到警员时的紧张完全不同。接下来审讯室里的郭强是顾左右而言他，一会说这一会说那，反正是从不正面回答警方的问题。队长怒斥他知不知道朱子轩已经死了。听到这话，郭强一脸惊慌，反问警方朱子轩是被谁杀的。
正是这句话暴露了他，队长只是说朱子轩死了，并没有说是被杀的。接下来郭强才乖乖地交代了一些事情。这天中午，他趁着妻子外出，特意来到了小姨子朱子轩的房间里。他看着年轻貌美的小姨子，难免有些心动。就在这时，朱子轩大喊着有虫子，并冲向了他的怀里。他看着怀里的朱子轩，咽了口唾沫。此时的他更加难以自拔，于是就强行侵犯了朱子轩。队长开始质问他，那为什么要杀人？这时的郭强却一脸无辜的样子，坚决否认杀人。他自称就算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和朱子轩的姐姐杀人。这句话看似无心，其实破绽百出。队长从头到尾并没有提及朱子轩的姐姐，可郭强为什么要坚决否认他和朱子轩的姐姐杀人呢？审讯完郭强以后，队长觉得凶手应该不是他。紧接着，队长就带着实习女警员来到了朱子轩姐姐朱子玲的家里。一见到朱子玲，队长就说：没想到你这么冷静。朱子玲愣了一下，开始反应过来，这才开始低声啜泣着。看到这里，大家觉得凶手会是这个女人吗？队长紧接着问他，朱子轩这次来有没有说要找什么东西？旁边的女警员补充道，是一种针。听到这话，朱子玲的眼神开始不断闪烁，双手也握得越来越紧，不到一秒钟。他开始反应过来，说朱子轩最近在学老中医的针灸，应该是找这种针。尽管朱子玲的反应很快，但是他的一些细微表情已经被队长捕捉到了。回去的路上，实习女警员认为朱子玲应该属于这一种女人。有一种女人没有任何特征，她在25岁的时候看起来是30岁，可到了35岁的时候看起来还是只有30岁。另外，女警员还觉得朱子玲十分善于把握情绪的分寸，她能把喜怒哀乐控制在一定的尺度之上，甚至于每句话的阴阳顿挫都调节自如，这就让警方难以判断她的话到底哪句是真的。就在这时，谭老师竟主动找到了队长来说明情况，信息的内容是朱子轩对自己的身世有怀疑，他认为母亲一直以来对他有隐瞒，朱子轩认为他一定能在姐姐朱子玲那里找到物证。由此看来，朱子轩找的是证，并不是真。看来朱子玲明显是说了谎话。听完潘老师讲述的情况以后，队长心里有了疑问，朱子轩明明知道老母亲不会用手机，可为什么还偏偏用手机发信息呢？这说明这对母女之间感情上很可能有隔阂。警方经过大量调查，终于在朱子轩的长辈这里了解到，其实朱子轩和朱子玲是同母异父。早年间，朱子轩刚出生的时候，他的父亲就出国经商，临走前给朱子轩留下了一个玉佩。可谁能想到，他的父亲走了这么多年，一直没有回来。直到上个月，朱子轩的父亲捎信说，他在国外有一大笔财产，希望朱子轩过去继承。朱子轩听说以后，自然是想去的，可是他如果要去，就必须把这个玉佩带着，这样他的父亲才认识他。然而，朱子轩的姐姐朱子玲善于算计，十分有心计，是个出名的铁公鸡，在出嫁的当天就把老母亲家里所有的值钱东西都拿走了，这其中也包括这个玉佩。而朱子轩之所以去姐姐家里，应该就是去找这个玉佩。得知这些情况以后，队长觉得案件越来越明朗，焦点也越来越集中。可谁能想到，接下来更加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周法医告诉队长，这个案件并没有罪犯。这些天，他对尸体和现场进行了反复的勘查和检查，依据科学，他得出了这个结论。队长立马提议在探案发现场来验证周法医的结论。在去山顶的路上，周法医告诉了他得出这个结论的依据。他在朱子轩的衣服上剪下一个小布片，这是朱子轩衣服腋下的破口。周法医用显微镜对此做了整整五个小时的观察，才发现了一个极不明显的小焦点，但是却至关重要。发现朱子轩尸体的那天，整个城区以及郊区都在下一场雷暴雨，这和朱子轩遇难的时间大致吻合。而这个小焦点完全可以断定是被打雷时烧坏的，并且在死者的腋窝下还发现了一处自然电灼伤，衣服上的小焦点正好与自然电灼伤的伤口重叠。这足以证明是雷电导致了朱子轩的死亡。男警员提出疑问，那朱子轩头上的敲击伤痕该怎么解释？周法医解释，这是一个巧合，死者在倒下后刚好碰到了石头。回到警局后，队长也再次仔细地勘察了尸体。然而队长有了新的疑问，朱子轩的腋窝下有电灼伤，这说明朱子轩当时的状态应该是张开双臂的。但是谁又会在山顶下暴风雨的时候张开双臂呢？这显然与常人的行为不符。
看来周法医这个结论还要再仔细验证。没过多久，周法医又有了新的结论，他在朱子轩的脚掌上发现了电击伤痕，而这处电击一定是人为的电击伤。队长假设，如果没有腋窝处的自然电击，就只是脚掌的电击，能导致朱子轩死亡吗？周法医的回答是肯定的，脚掌的电击伤也足以导致朱子轩死亡。这其实也从侧面证明了朱子轩是被脚掌的电击伤致死的，因为不会有人在死人的脚上做人为电击。朱子轩先是被人为电击致死，然后被人扔到山上，无意中又遭到了自然电击。接下来，两个警员再次审讯郭强，这一次的郭强是越来越紧张，不断擦拭着头上的汗珠，虽然没有实质性的突破，但对郭强的心理防线是进一步瓦解。当这两个警员向队长汇报以后，队长还是认为郭强很可能不是凶手，因为他的动机还不存在，而且这个凶手一定还懂得电学知识。队长紧接着来到了郭强和朱子林工作的茶厂了解情况，警方从这里得知郭强是个老实人，脑子笨，上次他们家保险丝坏了他都不会弄，反而朱子林这个人脑子灵活，在茶厂里担任电工的工作。现在看来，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了朱子轩的姐姐朱子玲。可是姐姐杀害妹妹，她的动机又何在呢？如果没有足够大的利益，一个姐姐怎么会杀害妹妹呢？一旁的实习女警员认为，会不会是朱子玲害怕自己的老实丈夫被朱子轩夺走呢？当然，这些猜测都需要靠证据来证明。有的人说要杀人，其实只是嘴上说说，但是有的人却会付诸行动。实习的女警员突然明白，这是女人的嫉妒。嫉妒是一杯剧毒的针灸，它能让人失去理智。太多案件原始的动机都是因为嫉妒。朱子轩是城里人，而朱子玲却从小随父亲落户到了农村。现如今，朱子轩又有了一个有钱的父亲，再加上自己的丈夫又和朱子轩发生了关系，这种种加起来，很可能就是朱子玲的杀人动机。队长决定亲自提审郭强，审讯室里的郭强心理防线已经彻底崩溃。队长告诉他，朱子轩年仅20岁，从小就没有父亲，如今终于有机会可以和亲生父亲相认。于是他求助于同母异父的姐姐，想要拿回认父的玉佩。可让他没想到的是，这种人之常情的要求，姐姐都拒绝了他。听到这些话，郭强才开始慢慢的交代事情的原委。那天朱子轩来到他们家里，告诉他们说他的父亲要来认他了，让姐姐把那个玉佩给他。可没想到朱子玲的脸一下子就沉下来，一口咬定没有拿这个玉佩。郭强也想不通朱子玲为何这样说。第二天他和朱子轩发生关系以后十分后悔，可朱子轩却说不怪他，是他自愿的，还说姐姐朱子玲是个坏女人，还高兴地拉着郭强的胳膊说愿意。紧接着朱子轩就要求郭强帮他找到那个玉佩，而郭强自知理亏便答应了。没想到朱子玲这时回来了，朱子玲怒气冲天，可朱子轩却十分得意，并告诉姐姐朱子玲，这都是命，你生下来就是穷命。正是这句话彻底激怒了朱子玲，他拿起桌上的台灯就扔了过去，而裸露的电线刚好在地板上。争执中，朱子轩踩到了电线，郭强本想上前帮忙，但是被朱子玲一把拉住。就这样，两人看着朱子轩在眼前被活活电死。看着眼前倒下的朱子轩，朱子玲愤怒地说，他想不通两人一母所生，为什么命运就如此不同。朱子轩从小被母亲偏爱，现在又有了有钱的父亲，而他却要守着天下最窝囊的人过一辈子。至此案件水落石出，当警员准备抓捕朱子玲的时候，他早已经穿着整齐地坐在院子里。这时他说了一句话，我就知道那个窝囊男人还是出卖了我。好了，今天的案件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